本节目由冯好时饮太气的百事可乐太气系列冠名播出，全鸡配汉堡华莱士吃好。本节目由国风寻味观华莱士特约赞助播出。哇，东巡盛会，盛会，哇，小铁圣泥，哇哦！拔河了，拔河了，子怡的血！我要打强敌，计程机，快快快，快出来，快出来！哎呀，我天哪，没了！哎，没中！我到底怎么了？什么打仗？绊马腿，绊马腿！这是字面意义上的人仰马翻，是吧？天天开心，天天快乐。愿杨迪不惧流言，自由自在，家人健康平安，灵魂策马奔腾。好久没起这么早了，早晨的空气真好，青草的味道，清新的风。你好啊，哎，你好。他在吃什么呢？在吃马粮。哦，马粮啊。对，你好。这马有名字吗？叫小花。小花，能看出来。马其实是我们人类算是最早驯服的物种了哈。是的，这个是我们一直的好伙伴。当时是谁想着敢去骑马的？这个人我真佩服。他看起来比较温顺，然后脚力的时间持续的又长，速度又快。游牧民族从骑马开始，然后沙漠上就骑骆驼，这增加了这个人的这个脚力。没错，它其实是我们脚的延伸，让我们走到更远的地方。可爱的小马，再见，小花。拜拜，小花，好好照顾好他哟。狂吃都不理我们，小花。熟悉的面孔，齐塞弄，齐塞弄，齐塞弄。早上好，长途跋涉，一路多有劳顿。呀，又得考我们了。有请，好久不见。诸位公子是否已经注意到我们面前的这个了呢？三根绳也是我们一个非常有历史、非常有传统的一个叫画皮篓的比赛。画皮篓规则：两人一组，每组派一人角力，一人站定传递鼓槌，先敲响铜锣组获得答地权，答对即可得分。相信诸位公子啊，都是跟着纳兰性德的《长相思·山一程》来到这儿的。我们就通过这个游戏啊，来体会一下边塞诗当中的趣味和内涵。那但是呢，我们看到了，我们实际上呢是五位，对啊，哎，要分三组呢，怎么办？自然就需要我们的陈兄。那我们怎么去能够让他加入到我们的团队？陈兄一会儿来一句边塞诗的上句，谁最先接出下一句，就自动争取到了陈兄。如何？好，准备好了吗？醉卧沙场君，古来今征战几人回？古来征战几人回？啊，说完了。恭喜玉玉公子啊！这说明他诗歌能力特别强，他就应该分到我们这边呀。这因为我跟陈老师在一起，我主要负责体力那一面。各自组队，组队。我和的哥俩一组。好，请大家各就各位。射人先射马，擒贼先擒王。这句名言是出自哪位诗人之口？答案：王维、王昌龄、杜甫。肯定是杜甫。你们记住了啊，这么如诗如画，应该是王维写的吧？我觉得。我怎么觉得我的对手都在说一些模棱两可的答案呢？我就答王昌龄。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三、二、一，开始。子怡加油！啊，子怡！哎呀，陈明学长选择了
以不变应万变，走的一个稳定的路子，这是一个体能的比拼。我发现了。子毅，你跟恩泰哥一个方向，快把陈明老师拉过来。一个方向，陈明老师拉过来。有了，子毅。耶，好招！杨迪老师指挥的好啊。恩泰兄，你跑哪儿去了？这是。这题我必须答对，谨慎一点，我电量不足了。前面还有，挽弓当挽强，用剑当用长，当然就是杜甫。正确答案就是杜甫。刚才我们那个战术也属于擒贼先擒。你的战术就是忽悠恩泰兄。你竟然听杨迪的，恩泰兄真的是。我是给子毅说，没想到你也在听，我真没想到。好，那我们现在杨迪杨公子和王子毅王公子先得一分。耶、以下哪首是描写边塞风光的诗句，特别应景？要根据那个诗的名字和它的背景来想了。牧人驱犊返，子毅，我有一个好招。哎，你要交代战术吗？又开始了，又来了。杨公子锦囊妙计。你快到的时候，我自己敲一个锣，我敲完锣，我赶紧把这个扔到你手上，这样就，那就耶。但是节目组会拍到哈。啊。来，准备好啊，三。二一开始，太远了。拔河了。等一下，我的子毅的鞋。转身。子毅，拼了！拼了！打！我这说怎么一直拉不动？你是这个姿势呀，哥？哎！啊，没防上！啊！边塞风光，对不对？边塞风光，我们用排除法嘛。啊，第三个"山随平野尽，江入大荒流"，不像是边塞风光。哎，牧人驱犊返，烈马带禽归。我觉得这个非常像一个来忽悠我们的，不太像。不知道这首诗，但是我们推测，应该是假，假象。确定吗？就选假了，就选假了。边塞一般都是下雪，哪来的雨？另外还有林，又有雨又有林，天气又不是很寒冷，一看就是江南呐。他站在我们对面，这么说假不对的话，肯定是假的。从逻辑上，谢谢，就是假。正确答案就是假。这首诗呢是开元时期的宰相张悦罢相之后在河北写的一首诗。两位老师我觉得特别好，就体会我们的诗这种意境，因为边塞诗一定有一种寒凉凄苦的感觉。对，通它的意境我们瞬间就可以体会到，创造那种情境，这就是诗词哎带给我们的那种画面感。接下来我们看第三题。哎呀，这你要是答不对，这不是我的题吗？哎，我枪足小煞，这道题没有必答。羌笛何须怨杨柳，春风不度倚门关中的羌笛是一种羌族的民族乐器。请问一下，以下哪个乐器是诗中提到的羌笛呢？咱们残忍一点，这道题就咱们两组就坚决不让他答上。怎么如此残暴？别这样，
就我们没答过，你们还干嘛？还拉我呢？哎嘿，好，各就各位啊！三二一，开始！太有劲了，可太有劲了！迪哥，迪哥，酷似骑车，我要打枪敌，枪我要打枪敌！哇哇哇哇哇哇哇！哇哇哇！小心！迪哥，迪哥，迪哥！趁机，趁机，快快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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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过来！迪哥，龙哥，快拉！你们不能这样，不可以这样的，耍赖！耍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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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哦啊哦哎呀又倒了喂子怡快一点我要打枪击迪哥合纵连横啊对他俩还联手你说我们一次都没答过来杨枪敌和如此来之不易的机会来枪敌枪敌他跟别的笛子真的你给我们解释非常不一样我们阿坝藏族羌族自治州还有那个羌族博物馆对枪敌赫赫有名我能不知道吗笛很难答错就是这一个因为它就长这样它就是两个笛子所以我印象非常深刻必须答对羌笛这个羌笛呢是胡乐这个上面呢是箫这个是古笛它俩是汉乐其实就是那个胡乐和汉乐这种区分来表示你马上要出关了、嗯、哎要离开这个地方了你包括大家知道这个古笛有多少年的历史吗九千年啊这个骨头完了我忘了有你在这儿了这个是河南舞阳贾湖遗址出土的现在中国考古界最古老的乐器距今7800到9000年哎呦喂这是一种动物的腿骨鹤类的天哪接下来这道题我相信来了答案非常明显哎呦四王、啊、哎关于王翰、王之涣、王昌龄、王维四位杰出的王姓诗人的描述，错误的是，都是山西人，来自山西的王公子。完了，感觉又要抢了，必须得抢了。来吧，来吧。好了，现在大家各就各位吧。王公子啊，这题让他们答哈，让他们答。对。这边有一分了他们如果答对就跟咱们持平了是不是最不能让他们答明白三二一开始呀子毅公子还是有力气啊要闻闻你看陈明就在定着那儿他就故意耗你的精神你也定住你也定住耗一耗耗一耗呼你看我们这玩着呢子毅他们定住了一个猛击来来来子毅突然发力哎呀这还有兵不厌诈的成分在这里不行来了来了快冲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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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冲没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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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冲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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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冲哎哎敲了敲了手工助阵这期让我们玉老师我选饼因为唐朝考科举其实挺难的对随便举个例子就很多人有才华但他不一定有资格考啊另外呢他的这个录取比例极其之低哎那你说就这么几个大诗人同一个地儿了他都考上科举了没那么巧太难了嗯好那我们这道题恭喜于老师答对了哎呀好接下来王昌龄的从军行七首七次中青海长云暗雪山的下一句对句题好了看清楚了吧最后一题请大家各就各位不要太努力太使劲保重身体安全第一啊安全第一子毅子毅子毅
真的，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好，保重身体，别太拼。好哥，别太拼。使劲啊！三、二、一。有人稳如泰山，有人持续发力，有人节节后退。走，一二三，走。啊！紫衣兄贴地式前进，紫衣来了，紫衣。一咬，一咬。哎，站起来，站起来，紫衣。加油！加，加，加。没劲了，没劲了。啊，不来，喂。走走走走走走，啊啊啊啊啊啊啊！耶！秦时明月汉时关毫无疑问就可以排除掉了，这不是。那么孤城遥望玉门关呢，实际上呢也是另外一首，我选丁。哎哎哎，来，青海长云暗雪山呢、啊、哎，平均传语报平安呢、啊、放两句耳熟能详啊。我很有意义吗？答错了是不是？踢人真的吗？真的不是。我改。哎，那我们再说一遍啊，青海长云暗雪山，平均传语报平安，不通啊！青海长云暗雪山，孤城遥望玉门关。来，陈老师背诵全文：黄沙百战穿金甲，不破楼兰终不还。经过了非常激烈的一个画皮篓的比赛啊，其实也体会到了，就是说随着纳兰性德的这个脚步，他东巡，你想他17岁入国子监，后来考中了举人，考中了进士，然后20多岁就被康熙带在身边，是御前侍卫。其实这体现什么呢？当时我们对古人啊，对于君子的要求，其实就是允文允武，文武双全的，也是我们现在要追求的。哎，所以说呢，感受了这一部分，诸位都是文武双全的大才子啊，大才子。哎，盛会文读，哎，木兰围场，少露其名。哦，哇，少露有意思了。对，那祝诸位公子在接下来的行程当中一切顺利。好，谢谢，再会，再会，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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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喽，走喽去。本节目由冯好时饮泰气的百事可乐泰气系列冠名播出。全鸡配汉堡，华莱士吃好。本节目由国风寻味观华莱士特约赞助播出。他们这个冬巡是出来干嘛呀？一年四时，冬天就冬狩，狩猎的狩、嗯、夏天呢叫夏苗，秋天就是秋蚬了。嗯，秋蚬啊，木兰秋蚬，木兰就是我们说那个少露，少露，少露，猎鹿，少露。拐了，是在这边吧？少露的少是吧？啊，帅嘞！这远道而来的朋友，你们好。西山东，西山东，你好。西山东，猎场，大家这边请。嘿，好、啊，这是鹿帽，粘什么？怎么说？这是拟态帽子。嗯，其实我是一个少露人。嗯啊，少露人。那个我手中拿的就是引路的长哨。少露是怎么一个流程呢？骑兵在预先选定好的一个地方。去形成一个包围圈，用人群来包围吗？骑着马？对，需要骑兵。啊，骑兵啊，我要带着鹿角面具的士兵，骑响鹿哨。鹿哨的声音是雄鹿为了求得配偶发出的声音啊，就会吸引雌鹿过来是吗？吸引雌鹿也会吸引雄鹿，因为雄鹿的这个地方想占领这个地盘啊，我过来搏斗。对，出来搏斗，完了会把这些都会吸引过来，将之围剿。啊。今天呢，咱们就用最传统的方式呢，来体验体验这个少露。好，嗯，有大家谁想体验体验这个东西吗？我想，老师，来，嗯，可以，来，往里吸的，对，这个是往里吸的，来，你弄啊，我听。
不对呀、啊，老师，这个不是说这么吸的，是通过嘴型啊，刚把嘴闭紧，完了就用这一个脚，往里吸气，让嘴唇发出颤动的声音。对，就是这个声音啊。哎，有了。哎，这个就是因为鹿的叫声是比较尖锐的，这个声有点发闷，也是需要一些技巧的。啊，这种是，咱们可以去体验体验，看谁可以把小鹿叫过来。啊，有鹿哎。哎，这个有了，摇声有了。再看你耳朵竖了。他耳朵在动。对，因为他在听你的声音。来一个，我来吹吹这个。哎，怎么你这个声一听就小鹿呢？我这事儿对不、啊，老师？我给你们示范示范。哎，像哎。哇哇！哎，我刚吹的跟您差不多哎。你啥呀？差不多很多很多哎。很多吗？人家两短一长，两短一长啊。哎，他一直盯着你，还看你的，这个东西他在找。盛会问读交给你们。哇，东巡盛会，盛会文能提笔安天下，武能上马定乾坤啊！一场智勇双全的草原盛会，终于到了我们的东巡盛会啦，我们的重头戏。好，走吧。巡盛会，哇，颇有规模。王大人，又是您啊！王大人，给诸位公子请安，好久不见呐！下官正是九门步军巡捕五营统领，俗称九门提督，全权负责此次东巡盛会。久仰久仰，诸位公子，请随我入席吧。没有冒犯你吧？这一趟？没，他们倒是颇有冒犯啊！不曾不曾不曾。其实我们这几天也感受到了，我们这个塞外的风光很美好，同时呢还有很多的塞外诗，尤其是呢我们这个木兰围场，它在康熙20年的时候就设立了。哦，来，诸位，请入席吧。好，来，哎呀，哎哎，那诸位这几天一路行旅也非常的辛苦，那我们今天的东巡盛会，必不会让各位失望。好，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大场面，诸位请往那边看。接下来呢，为大家展示的就是在马上作战的基本技巧。哦，还真的有那个感觉。来了来了来了，诸位，爽又爽，哦哎呦，爽又爽，哦哎呦，削铁如泥，这木桩是应声而断的。对，好，哇，这个马的小耳朵，弯弓射箭。骑射，哇哦，好，厉害厉害。这个让我们恩泰兄上去。恩泰兄，昨天的第一名，我站着都射不准，我这骑着马更不可能，连弓都搭不起来。那我们这一天呢，也感受到了我们的塞外的风光，也读到了很多的边塞诗。对，那接下来呢，我们不如就来做一个小游戏，诗词自读。来，诸位公子，
请随我来。好，请，请，请。好，诸位公子，哎，我来宣读一下规则。我后面呢是几块诗词板，都是我们非常有名的边塞诗。哦，那接下来呢，大家就要把这个关键字添上。哦，如果你填的又对又快，则自动获胜。而且，这一轮获胜的这位大才，在下一轮将会有一个巨大的优势。哇！好，现在各位可以挑选了。那我就最后一块板吧。既然如此，大家都抢来抢去的。哥，你这个还是这个？我都选，你选。我都选，你选吧。你哥哥选，这个吧。好，好，好，准备。三二一，开始。好。填完的话，立刻举手示意我，有没有？有没有？哎呦！哦！对呀，我没有，什么没有，酒我没有，酒骨髓香，笑问，哎，有希望了，有希望了，有希望了，何处过来？哇，这么厉害！还有没有？但是不知道他是否全对，大家还有机会。我还有几个呢？大家还有机会，大家还有机会。好，这儿，好，这儿，好。第二名玉公子，我这背了半天。还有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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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川。小龙老师还没好啊？没有，我发现我不一定都会。问君何？问君何？好了。哦，你那都完事儿了？怎么贴了十分钟了都？迪仔可以要帮忙的，场外是可以帮助的，不用这么拼吧？好，问君何能儿，那就是塞过来的。对的呀，完成。好，那最后一名就是王公子了。好的，来一起来检查一下陈公子的啊。怎么说呢？嗯，有没有信心？就是一个干净利落脆。哎，一字不差吗？第一吗？我拿到这个题的时候，我只能说，喂。哎，现场涂改啊。月黑雁飞高。黑云压城城欲摧，一片孤城万仞山，巴山楚水凄凉地，念天地之悠悠，会须一饮三百杯。哎，毫无疑问，
本轮的获胜者就是陈明陈公子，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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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客气客气，我们俩是一队的。现在开始组队了吗？这小关是谁呀？哎呦呦呦，怎么回事？这是怎么这么没有眼力劲儿啊？哎呀，是是是是是。好，那我们进入下一个环节，叫射天球，有请。哎，诸位请看，我们现在这个圆门之上挂的这个各色的球体颜色不同，大小也不同，我们分值也不同。红色和白色的都是一分，蓝色的稍微小一点呢是两分，黄色的那个是为三分。每人有四支箭哦，但是优势体现出来了，是吗？我你可以额外八支箭，那倒没有那么多，没有吗？额外多两支。哎呦，确实也不错。为了生命安全，你离我们远点。你放心，下关肯定会跑得远远的，看不着你了。骑马奔去。来，诸位，请取我们的弓箭吧。好嘞，家伙事。熟悉的老朋友了啊，兄弟，还好吗？一天没见了，配合起来啊。啊。陈公子，我先。有请，有请，有请。帅。嗯。可以先选择保底儿黄的，你随意吧，你能射中。你昨天那个射箭的技术，我们都是有目共睹的，所以你这气势也压不着我们。气势如虹，搞失败了。有了，得了。没中。来，我们射箭冠军，这个可谓是稳箭的，哎，稳箭派，哎，哇哇哇哇，过于帅了，哥，得两排，最重要是不要犹豫，来、哎、下一个，抬头就是一箭，上。怎么抓的都忘了，什么事也不，哇哟，什么事也不，哇哟，是够远，好远，够远，够远，哇哦，气势不能输，对，来来来来，杨公子有请。哎，中。中了，开心，太有压力了，射中了就开心。哎呀，可惜可惜。好，接下来陈公子又到您了。哎呀，可惜。我觉得恩泰兄能射下一黄的，哎，说不定。对，瞄准黄的去。哇，箭无虚发呀！我在于恩泰后边射真是闹心，我就姿势好一点就行了。对，黄的射下，帅就行。对对对，黄的。哎呀，郭靖。郭靖。哎，差一点，差一点，差一点。这箭能中，这箭能中，哎，哎，哦，说什么来着？我到底怎么了？压力大，血脉觉醒了，血脉觉醒了。休想超过我！上一次剑法比试你就胜了我，让你瞧瞧我的厉害。只剩下黄的了。我跟你说，越到后边越难，因为掉了很多了。好，王公子这个要中。王公子这个弓拉的什么？哦！哇！
我还领先一分，黄的不多了。笑，对着前面笑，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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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我跟子怡的分数一样了，一样了。好，谢谢。好。啊，我看于公子现在是信心满满，还有一剑一个，我有点心里有点不平衡。把把中哈，名列第二，这就分值已经满了。打中了算吗？我打中了，没掉，中了，没掉，打到了，中了。算算算，篮球两分。因为我的成绩太差了。没事儿，你跟陈明老师一样，千万别射中啊，不要让我一个人垫底。哦，他射的是神球，还是个，还给人机会吗？见我龙兄威武，我过分帅了，压力给到我了。本来我想打黄球，现在黄球没了，你只能打蓝的，蓝的也不好打了。现在，哎，请把那个脚放在绳子后面。哎，如此严格，小牙子，只差一点，这就是我们俩的差距。我还剩最后一剑了。子毅现在三分，你五分。子毅只要打到了那个蓝的，他就冠军了，他就第一了。哦，张弓，哎呀，能不能梅开二度？哎呦喂，我就给你拦着。干嘛呀？哎，我必须射中那个蓝色，我才有六分。哇，晃哎，好晃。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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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哈。哎呦嘿，方向是对的。好，那我们现在集体来观赏陈公子的个人表演。六支箭零分是不是也挺不容易啊？听我劝啊，您说，现在跟我们射的一样多的时候，没射中就没射中了。完你多了两箭，你还没射中。丢不起的人，我个人感觉别的我不管，把红的射下来怎么样？我觉得你射那个，射对不对？射那个飞机，咱无人机，无人机射的，反无人机。我就射这五分，射这惊奇加不加分？射中惊奇给你加四分，行吗？本裁判说了，红的红的，哥加油，来了，加油，游戏游戏游戏。我活下来了，这差一点，他风飘了一下，对不对？早一点就好了，瞄着就是他那地儿。最后一只了，真的是最后一只了，就是咱们再守也不能再给您加了，不用加了，没事，结果都一样。橘色，橘色，橘色。哎呀，我感觉打到了，碰到了，打到了，碰到了，感觉剑尾擦到了一下。但这种碰到我们连掌声都鼓不起来，算一分，算一分。刚才啊，我们这个教射天球这一环节，对，最终的结果呢，排名第一的是玉恩泰玉公子，四箭中三，得五分，实至名归。第二名就是杨迪杨公子，四中二，得杨公子全是亚军呢。我要表扬一下王子与王公子啊，第一个射中。三分黄球的，然后接下来呢，张公子同样射中了黄球，好，哎，然后接下来陈公子虽然有六支箭，但是
得一分。说实话也不容易，哎，确实也比较难。哎，啊、王子怡、王公子，六件吗？六件，六件，六件，容不容易？六件一分，天哪！那同样呢，我们获得第一名的玉公子，哎，也将在我们下一个环节赢得一个先手优势。没用，没用，一点用没有，一点用没有，在下一轮绝对有用。你承认这一轮没用了哈？你这说，我也是没想到六只一只没中啊，一点用没有，我这一点用没有。好，周围公子，请我们移步下一环节，有请。好了。来，诸位，这边请，这边请。来，诸位公子。哦，这又是什么玩法呀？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这个项目叫布库。这满语当中意思就是摔跤当中的常胜将军。哎呦，接下来呢，我们来进行一个分组的对抗赛，就是我们小时候玩的那种骑马打仗。骑马打仗。哎，一人扮演战马，一人扮演骑士，然后呢，在骑士身上呢会绑着一个我们的这个旗。哦，谁能把它拔下来，谁就获胜了。哦，玉公子，刚才下官说有一个先发优势，这个优势绝对是优势。你上次对陈明也是这么说的。下官以自己的顶戴花翎担保，这次的确是真的。就是您可以首先第一个先选择您的搭档，而且您是直接轮空进入下一轮。哦，哎，我们请来一位非常雄壮的勇士。哇，在此轮当中获胜的队伍将可以获得我们的巴图鲁封号，并且玉扳指一枚。哎，这怎么直接就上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位勇士一到我前面就把我背起来了。啊，背着好轻松啊。好，那玉公子，您现在可以挑选您的搭档，并且轮空。好的，我就挑选我们的。好的，请和您的选我的马。什么？我的战马，我要挑选这位猛士。好，我其实很想挑选他们，但是我一看陈明那个体格太重了，我怕我背不动。哎，剩下的人呢，就互相两两配对就可以了，黑白配吧。来来，黑白配，来吧。等分成啥样算啥样啊？黑白配。来来，那他俩谁背谁呀、啊？我，哇！哎，他好稳，走一走试试，子夜站住了行，但是一走吧，走不了，走不了，走不了。你背他，我背你，好，你手长，你拔旗好拔。好，不错，咱俩都轻。我先试试，我能背动你不？来，一、二、三。还行，我肯定轻，可以，谁背我都轻，可以。本来我说我跟杨迪，这真为难，确实。我待会儿快速度来一个，你就抓一下完事儿了。我来个趁他不背，我把你运到他后面去，我绊他，我这样子绊，不管了。好，请上场的两队站到场地两边。获胜的队伍将获得一个非常优厚的奖励，哇，就是与我们轮空的这一组进行决赛。哇，这样的奖励不要也罢。准备好，三、二、一，开始。现在双方已经开始了，首先是试探。你看，每个人都在试探，在躲，在试探。你看他在躲。两匹马感觉进行了眼神上的交流。哎，有差一点。哎。这个就是快速的一转身，就把它。嘿，上，摸不着。绊马索，绊马索，哎，马索，绊马索，哎。暂停，哎呦，注意安全。谁踩我？请拍下这幅画面，这是字面意义上的人仰马翻，是吗？证明小龙老师这个腿功还在啊，腿功还在。他太高了。你比如刚刚那一下，预备走。哎呀，这咋还会转身呢？而且我看了，好，准备，三、二、一，开始。好，骑士一上马，他这个就危险了。迈着矫健又有一点沉重的步伐，相互在试探，在试探，在试探，直接就往上冲。杨迪和小龙已经被不能出白线啊，不能出这个区域啊。危险，危险！哎，我说，其实他刚双方在试探，假动作。我左手、右手，嘿，上，
上！哦，抓到了！哎，抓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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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够能抓了，抓到了！我够能抓了，抓到了！啊！他现在子毅先抓到，子毅，谁打了马一巴掌？打了我一巴掌，那什么东西打？不知道。好，那我们宣布，本轮的获胜队伍就是王子毅和陈明这一组。好，掌声，恭喜！我觉得这个陈明赢了太惨了，咋的了？你还要当马呀？我们在那比的时候，恩泰哥他们在这边战术大概商量出800多个，谁对他们谁倒霉。你这个要往还在愚公子还在上面，往这边。你不赢都对不起你这么多战术，你孙子兵法。记得转一圈啊，来来，好，三、二、一，开始。哎呦，你看你看你看，真假的？冲冲！哎，这也可以吗？哇哇哇！好，骑士落马，骑士落马，重新开始。你咋没？他不行，他背不动我。你不懂我的意思，因为风是往这边飘的。玉公子不赢都对不起他这个会议。好，准备啊，各就各位，三、二、一，开始。哎，走。新一轮的较量已经开始了。我是左手比不过他右手。王子毅，王公子很明显双手左右开弓，哇！双手左右开弓，哇！他不行，他动他撑不住我。这位壮士就是你的优势吗？太重了，那我们已经失败了，因为我已经输了，我掉出去了。我背下你，我试试。我真的好好奇啊，是什么重量？我们来感受一下玉公子。我太好奇了。泰山压顶之势，哇！哇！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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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刚刚恩泰哥跟这匹马开了那么久的会，完全没有讲他体重的事儿。猛士带这儿来，基本没说什么话，后来一直反复说他太重了，太重了，他太重了，他太重了。猛士一直跟我说这个。好，这一轮游戏最终的获胜者就是我们的陈明陈公子和王子毅王公子。这次得有实至名归的，这次的确有。下官以自己的顶戴花翎担保，确定上次我有这优势，的确没啥用。但是我要想说的是，我们俩太懂了。我觉得那匹战马来唯一的优势就是对我们的腰比较好，不然谁背你谁倒霉。福利是福利。那接下来呢，就为我们陈明陈公子和王公子颁发我们的八图鲁封号，哎，就是勇士英雄的意思，同时还有我们的玉扳指和鲜花。哦，我来颁发玉扳指，你俩颁发鲜花。来来来来，好嘞，恭喜恭喜，来 ，Thank you， 太难了，得个奖。好，除了我们刚才的一些特色美食之外，烤全羊，哎呦，哎，已经准备好了，烤全羊已经来了，来来来，真的是烤全羊哎！不知这几只下来，下官的招待可还满意？感谢王大人招待，下次东巡不要叫我了，我需要养病。不知诸位这几日都有什么感想，可以与下官分享一下呀？走遍千山万水，原来才发现，控制体重有多么的重要。总体来说，感受还是很好的。好玩啊，尤其在大自然之中。耶！体验当年东巡的一个盛况，还是觉得收获颇丰哈。我在看纳兰的诗词的时候，我突然有一点感觉，我觉得就是自己写出来的诗词或者作品，其实是他生命的一部分。嗯，所以那就意味着他的生命有一部分会一直的延续在我们的身边，就这是件非常浪漫的事情。那我觉得是全方位的一次文化的体验吧。嗯，这次也是学习到了很多的东西。我就许了一个小小的心愿，以后啊，要经常带着家里人来草原上逛一逛、走一走，射射箭。将来我可以吹牛，跟着我两孩子说，你的爸爸当年在这儿是玩过布库的。
哦，那匹马累坏了。以往看一本书，看一幅画，仅仅是画和文字还是不够的。嗯，到他们走过的地方，嗯啊，去感受他们曾经的生活。嗯，读万卷书，行万里路，稍微扩充一下，就是我们节目在做的事儿。嗯，读他们写的万卷书，走他们走过的万里路。哇，好舒服呀！它有这种特殊的节奏。让我们红尘作伴。哇，好有感觉，辽阔啊！愿杨迪不惧流言，自由自在。天天开心，天天快乐。恩泰，好好睡觉，每日好梦。小龙，眼中有辽阔，心中有美好。家人健康平安，灵魂策马奔腾。一下到我们了最后一站，青州，快来！喂，小李，中度中度惊奇一谈欧陆。你们看看后面这俩人，朋友们，延齐公子水性太差。哇，这个表演特别好，水清清。我看王子异那个肌肉的线条。对。迪哥，你往上，你看看，哎，你能让我节奏的躺进去？这是一辆超载的乡间摩托，噔噔噔噔噔，你们这儿咋走？可有无人驾驶了？哦，你们这帮男的，我看了什么？这是王子异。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